谈正经文化，聊英文八卦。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岛国聊不完》，我是村里的徐记者。那我是城里的曹记者。哎，徐亮，我发现呢，脱欧话题我们又做回来了哈，但这一次是北爱尔兰的边境。那北爱尔兰的边境，就像你在新闻里面所说的，现在的边境管控成了一个问题，进出的欧盟与北爱尔兰的货物呢，发现呢管理起来、审核起来非常困难，所以伦敦中央政府呢就说，是不是考虑呢再把过渡期再往后推一推哈？这一推呢就不知道推到猴年马月了。所以为什么北爱尔兰问题这么复杂呢？你有没有什么心得啊？这条新闻做完之后。曹老师，其实说实话，我自己在做这条新闻的时候，可能我是一个年轻记者吧，就是我觉得这个话题真的非常具有挑战性，因为这么久以来，从脱欧到现在，北爱尔兰的话题其实一直都是时不时的都是在这个英国各大媒体的头版头条，只要谈到脱欧就会谈到北爱，只要谈到北爱就会谈到这个边境的问题。但我会发现这里面其实涉及到的原因错综复杂，太复杂了，就涉及到历史原因，又涉及到脱欧后的每一个细节、每一个条款所会给边界带来的一个影响，所以我觉得写这个话题真的有点难。而且就是现在吧，由于这个边境问题还引发了一些骚乱嘛，所以我不知道，就是您是对北爱的这个问题，就是您有什么看法呢？我想接着边境的话题说说啊。其实呢，现在呢，这个英国啊、爱尔兰呐、还有欧盟其他国家呢，都说呢，现在呢，不管怎么样呢，英国有协议脱欧之后呢，保证的这个边界的这个还是没有什么太多的复杂的手续哈，货物呢还是能够自由的往来。但是呢，这其实很多人可能不太清楚啊，尤其是没有来过英国或者是去过爱尔兰的，从英国去爱尔兰的人来说呢，就会可能没有想到，其实如果是个人乘客旅客呢去搭乘飞机就不用说了啊，那是有海关。如果搭乘火车从北爱尔兰到爱尔兰呢，其实呢它的路上呢会有这个边境的检查，会来上车来检查的。那我之前出差的时候呢，坐火车从贝尔法斯特到都柏林呢，就碰到过这样的警察。那当时呢还好我是有签证的，所以说没有这个问题。但是呢的确是有这样子的规矩的。那我觉得其实这次的问题呢还是一个老问题牵出来的新问题，最主要的问题呢还是明星的问题。我觉得最大的问题是北爱尔兰当地人很多人对于现在这份有些脱欧的这个方案呢还是不太满意。所以之前我们也看到一些在海关工作的北爱尔兰当地人呢就说呢，这个问题一定会暴露出来的，而且很快，因为边境问题呢会牵扯到人员呢、经费啊各种各样的问题。最主要的问题呢就是说，大家觉得这样的模式能持续多久？那之前我们在伦敦采访到北爱尔兰的新芬党的领导人啊，奥尼尔，那他也是现在北爱尔兰地方政府的二把手。那他呢就非常的毫不掩饰的跟我说啊，就是说这个北爱尔兰独立公投的问题呢是一座休眠火山，你不知道什么时候就会开始了。所以说我相信呢，这个脱欧的问题，尤其是在北爱尔兰问题上呢，这个话题呢还会继续的，甚至的会激发更大的矛盾。是，因为我也知道，就是这个脱欧了之后，尤其是今年结束脱欧过渡期之后，你像苏格兰早前就开始就有点开始想要闹独立的心思了。然后现在呢，就是至于北爱尔兰会不会啊效仿苏格兰这样呢，我们谁都不知道。行吧，我觉得我需要对这个话题继续多做做功课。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儿吧，拜拜，曹老师。拜拜拜拜。